我感受到了特别的力量。跟随它，我将触碰到生命的真谛。一次冒险，一次停留，都是一次思考。或许不知道自己会在哪停留，但你知道，无论何时何地，都有一个声音在指引，让你慢下脚步，深呼吸，感受城市的脉搏和心跳，嚎叫和轰鸣。当你寂静，霓虹和闪烁，微风和尘埃，都将是生命中的小小音符。